美式啦啦队 Lucky Girls 用一首最应景的歌曲为彰化岁末演唱会开场。今年结合年末和欢度建县300年，邀请多组艺人联袂演出。你总是可以闭上眼，说说着永恒在明天。很受年轻人喜爱的小男孩乐团连发金曲，并为现场观众带来全新歌曲。另外还请来5、6年级生所熟悉80、90年代唱作歌手周志平。中年男子还有多少勇气去试，能不能孤注一掷。当年的玉女歌手军中情人方季韦唱现场的功力依旧不减。如果让我一起和你真的一起，用最真的心换你最深的情。今年请来老中青三代共8组艺人轮番献唱，压轴的则是我很好骗，就像没来过这个世界，不会分辨那几种温泉。动力火车用歌声点燃西湖之夜最嗨的气氛，再加上长达480秒的璀璨烟火秀，让民众在彰化度过美好的耶诞佳节。从那个农历的大年初一一直到大年十五，白天呢我们可以来赏花，晚上就来赏灯哦，有山有海，那我们还有一些拜拜祈福的路线。彰化县政府也邀请全国民众在平常假日或是连假，县府精选了26个乡镇县市游乐路线，欢迎大家一起来玩。东森新闻 SNG 小组彰化采访报道。